不要抵抗我的精神力进入你体内。那是什么？啊！宇浩，快跑！不好，宇浩有危险！赶快！王东，你是小东。等一下，大哥，小东有危险。封印只被触发了一瞬间，小东没事。我还是放心不下，我去一趟史莱克吧。二弟，你这是关心则乱。小东没事，而且他现在也不在史莱克。你要知道，他也在时刻看着呢。是啊，不过封印被触发也是一件大事，我们得多派几个宗门弟子暗中保护小东。不错，不只是小东，替他守护这个屹立万年的古老宗门，也是我们的职责所在。不好，宇浩有危险！王东，你好强大，好神圣的气息。这股力量是在保护王东吗？一老，王东的精神之海隐藏的究竟是什么？会不会对他有所损伤？那是封印的力量，用来守护王东的精神之海不被侵蚀。封印？宇浩，你不要尝试窥视王东的精神之海，这股力量源自于一缕神识，足以让你形神俱灭。好险！神识是什么？所谓神识，就是神明的一丝意识。神？王东的身世很不简单，他精神之海中的那缕神识，其原主的强大难以想象，即使是我生前最强的时候，也无法与之匹敌。王东到底什么身份？宇浩，你怎么了？没事，只是窥视你的精神之海对我的消耗有点大，我也没发现什么异常。早知道会让你这么累，就不要你做这事了。别在意这些，我们可是队友。赶紧修炼浩东之力，明天循环赛第2轮就要开打了。寻常的技能已经无法与之抗衡，必须激发我的极限。黄金手。
圣龙。蓝电霸王龙已经是顶级兽的魂，而黄金圣龙比这血脉更为精纯。龙是魂兽始祖，黄金圣龙这一声龙吟，让在场所有兽魂师的武魂都忍不住要俯首称臣。史莱克学院创始人黄金铁三角武魂融合才能使出的黄金圣龙，而贝贝一人就能实现，这孩子的天赋无与伦比。霸皇雷军，来吧！你能扛住我等级更高的黄金封印，也算不容易了。但除此之外，你还是无法获胜的。是吗？不用管我，趁现在干掉他！璀璨中的凋零，黄金之路。胜利不是靠我一人。修为太高，黄金之路封不住他。叶无情毕竟是最强魂王，恢复速度远超常人。宇浩，你的魂力都快透支了，不能辜负大师兄的付出。宇浩，你修为不够，强行动用那招，对你的伤害非常大。这场胜利，我们必须守住。这股气息，不对，这不是人类该有的气息。凶兽，这是凶兽的气息。玄玉扫，你魂力不足，伤不到我。冰皇之怒！伤不到你，但是可以让你品尝血脉。宇浩，此子不能留。霍宇浩、叶无情调出比赛台，出局。这是史莱克赢了。我宣布，本场比赛获胜者是王东，小心！最终还是要我来终结比赛呀！想体面的话，就自己下台。刚刚的武魂融合技也耗尽你的魂力了吧？你现在什么魂技都使不出来了。是我们大意了。谁告诉你，没有魂技就不能击败你的？是。
天下第一器武魂。小小战重锤，微微昊天松，雷鸣，昊天。啊！裁判，我们赢了。正天学院对史莱克学院，胜者史莱克学院。尊敬的星罗陛下、裁判和观众们，这场比赛虽然赢了，但打得如此艰难，你们的心中必然有疑惑。我必须要为孩子们证明，他们并非史莱克正选队员，仅仅是预备队员。预备队员，果然，我们史莱克学院在参赛途中突遭重创，目前只能派预备队出战。但孩子们为了史莱克的荣耀竭尽全力，面对强大的对手也从未退缩，创造了以弱胜强的奇迹。我，周一，史莱克的带队老师，向他们致以敬意。周老师，不愧是名震大陆的史莱克学院，全预备队阵容打出如此战绩，那他们正选队员的实力定已超出了我们的预估。史莱克不差。队长，你听到了吧？史莱克全是预备队员。天助我也！史莱克能派的只有预备队，预备队还被打残了。唉，下一轮跟我们的比赛，我们长宁学院赢定了。你醒来啊！修炼浩东之力果然能加快你恢复。王东，我们赢了吗？当然，我王东出马，哪有输的道理？我跟你说啊，我当时先是这样，然后就是一个发力。原来如此，你拿出了第二武魂，一锤定音。我是双生武魂哎，你怎么一点都不惊讶？有什么好惊讶的？我们俩的武魂契合度100%。我是双生武魂，说明你必然也是。哼，原来你早知道。你跟昊天宗是什么关系啊？周老师说过，他们的直系弟子不都是姓唐的吗？成了这般模样。
请离开这里，我们这里不欢迎外来者。我并不是外人，只是回家而已。回家？我们这里可没你这样的贵族少爷。这样可以证明了吗？哦，你是哪一家的？我姑姑叫唐月华，是她让我回来的。你就是唐三？她怎么知道我的名字？我就是。跟我们走吧。这片山脉很是奇特，大部分非常陡峭，这一道接一道的天堑，哪怕进攻者的数量是防御者的10倍，也未必能够如愿攻入。进可攻，退可守，没想到昊天宗竟和唐门利用了同样的天堑屏障，这种熟悉的感觉，竟与唐门有些相似。莫非，那就是昊天宗？这些千米长的铁索，应该是宗门第1道关口。如果有敌袭，一旦抵挡不住，撤退到第2座山，然后斩断铁索。这样一来，不但有时间缓冲，也可以继续以第2座山为屏障，抵御来敌。因为温度变低，铁索结冰变碎变滑了，大家小心。温度越来越低了。这种路，40级以下魂师根本走不了。这小子速度倒不差。这座山峰已有2000多米高，温度、云雾、风、铁索，任何细微的变化都可能引起精神上的高度紧张，一个不稳，极有可能掉下去。那时，就算是封号斗罗，也难存活。云雾流动方向、速度似乎变了。紫极魔通。大家小心！精神力全用在铁索上，竟没注意到他。避不开了，紫极神光！还是晚了，大哥！唐天，唐月！第一魂技，缠绕！糟糕，蓝炎黄极限120米！唐天！先送你上去，我去救他。唐三，你去！唐三大。都怪我！这居然会飞！
这小子真是出人意料。好兄弟，谢了。大哥，你的拳头很重啊。嘿嘿，少来这套，分明是你的骨头震得我手生疼。谢谢。是姑姑派你们来的吧？刚才那个就是你双生武魂中主修的武魂蓝银草吧？那你怎么会飞？是我母亲留给我的10万年魂骨，有飞行的能力，我也是第一次用。哎，听二姑天花乱坠的夸你，本来我还不服气，现在服了。还剩最后一座山峰。巍巍而立，恢宏浩然，不愧是天下第一宗门。如何进去？至少需要2个族人同时开启，难怪不需要看守。宗主吩咐直接带你去见他，我们就不带你参观宗门了。全石质结构，工事相当坚固。宗主，我们接回唐三了。进来。小三，姑姑，这就是大伯吧？竟比爸爸还伟岸。紫金梧桐，杀神领域，好厉害！通过指尖将魂力转为压力，得以精准控制。宗主释放了压力，压力将我弹开，只施加在唐三一人身上，可他为何竟似毫无影响？那白色气息是什么？好强大的压力，试探我吗？蓝银领域，参见宗主。这家伙是人吗？威压之下，他居然只是跪下，还能开口说话。2大领域都已开启，但压力仍压得我难以呼吸。他看似被迫跪下，其实是找到了压力薄弱处，趁此减轻压迫。起来吧。你这是干什么？负债自还，宗主，我愿为父亲承担一切责任。你承担得起吗？我不知自己是否承担得起，但我愿用这条命为宗门效力，尽一切所能。
自己的事，竟然让一个孩子来承担，唐昊啊，唐昊！宗主，父亲不是逃避，他说他无颜面对宗门。他还好吗？父亲很好，他每天都陪在母亲身边，准备以此度过余生。陪在您母亲身边？母亲去世后，化身成蓝茵草，竟然……好，或许这对他来说最好。宗主，这是父亲让我带来的。他说，这是他唯一能够为宗门做的。好地他！父亲说，如果他不这样做，就无法安心陪伴母亲。宗主，您不用。叫我大伯。大伯。其实，我从来都不认为他做错了什么。如果阿银选择的是我，我会和他做同样的事。大伯。所以，今后不论别人怎么说，我都不希望他的事成为你的负担。为宗门尽力是你必须要做的，因为你也是宗门的一份子。谢谢您，大伯。月华，明天为小三举行认祖归宗仪式，你来安排。宗门长老那边，与其私下通知，倒不如摆在台面上。昊天宗很久没有这么大的排场了，新来的小子，五位长老怎么还不到场？听说五位长老不是估计是不想见到这位新来的。他来了。长得也不怎么样。看起来弱不禁风。会来我们昊天宗？宗门直系弟子上下4代人，我们是第3代，一共约200多。今天只来了一部分，其余人在前院修炼。现在宗门情况复杂，如果从你父亲的角度来看，宗门分为2派，以你大伯为首的一派认为当初之事错不在你父亲，而是因为武魂殿的霸道跋扈；而另一派则是以1代几位长老为首，他们认为你父亲与魂兽结合，这才造成了后来的冲突，并且还气死了你爷爷，罪不可恕。你看还有点真的是谁死了？快给我快使这臭，还有脸回来？这就是干什么？你这么多心思，他怎么还有脸回来？姑姑，您的意思是，我认祖归宗之时，会受到宗门长老们的阻挠吗？长老们不仅实力强大，性格强硬、偏执，而且最坏的结果会将你逐出宗门，废掉武魂。既然您让我回来，是不是已经想好了对策？我送你2个字：强硬。在这里，实力就是话语权。怎么突然间那么冷？
比大伯的压力都强，快要撑不住了。拜见各位长老。杀神领域，正是。你倒是继承了唐昊那孽障的天赋，天赋好又如何？如果宗门再出一个唐昊，恐怕就要覆灭了。孽种，还不下跪！唐三此次回宗门，愿为父亲赎罪，全力助宗门重振雄风。请宗主和各位长老准我认祖归宗。可笑！就冲你父亲所作所为，也别想回归宗门。更何况是他和那个孽障魂兽所生的杂种。七弟，注意分寸。哼！你说谁是杂种？啊？哼！就说你，如果不是唐昊，我的长子就不会被武魂殿袭击而死。唐昊从小就肆意妄为，根本没有把全家族的安危放在眼里。就是这个惹祸精！你胡说，浩哥才不是呢！你配干嘛？配怎么了？有话就是唐昊的错嘛！就是好了，他哪里配当昊天宗弟子？哼！得把唐昊逐出宗门，才能保全族人呢。是啊，武魂殿可不是我们惹得起的。得把唐昊逐出宗门，逐出宗门！不要，不是这样的，不！把唐昊交出去！难道他还敢跟长老动手？对不起，七长老，父亲的错，我代他向您道歉。哼！但是您真正的仇人应该是武魂殿，而不是我们父子。父亲有错，牵连宗门，我已向您赔礼。但是，您之前话语辱及家母，我却必须讨回一个公道。七长老，我向您挑战，虽死无怨。我送你2个字：强硬。唐三疯了吗？你一个小辈也配向我挑战？看来大哥想再积极考验唐三。您不敢吗？你小子，年轻人可以傲骨，却不能有傲气。你藐视本宗，宗门不会就此罢休。唐虎何在啊？二伯，你就和他切磋一下。昊天宗虽然归隐，却也不是任何人都能挑衅的。唐三，你小心。我虽是3代最强，但唐虎实力并不逊于我。长老，如果我胜了，是否有挑战七长老的资格？可以。唐虎，输了的话，关你禁闭1年。
王虎，64级强攻系战魂帝，请。唐三，59级控制系战魂王，请。啊？他有59级，切，不知天高地厚，长老面前还敢吹牛。当初唐昊已经被誉为昊天宗100年难遇的奇才，他儿子竟更出色。开始吧。切，唐虎比唐三多一个魂环，我不信唐三仅凭一个杀神领域就能弥补差距。怎么是蓝银草这种废武魂？哼，笑话！他的武魂不是昊天锤，还妄想进宗门？七弟，我没猜错的话，他应该是双生武魂吧？不错，100年难得一遇的双生武魂。双生武魂再加杀神领域，他确实有嚣张的资本。比试继续，小心了！第4魂技，蓝银囚笼。如此迅猛，第3魂技，猛虎之将。我这一击足有2000斤开外，竟然砸不碎这玩意儿。他的魂力远高于我，况且才用了第3魂技，突破蓝银囚笼只是时间问题。哼，那就让你试试。哼！这是什么？随着武魂颜色的改变，可以明显的感到力量在增强，是天赋领域导致的武魂变异。不，这并不是武魂变异。小三既然继承了阿银的蓝银皇，自然也继承了蓝银皇身为帝皇的那份特殊性。第5魂技，这股可怕的压力，绝不能让这个魂技施展出来。第5魂技，三锤合一，唐三的第5魂技似乎蓄力时间很长，既然需要这么长的蓄力时间，他为何还要施展？这样做的理由只有2种可能：第一就是这招的威力很大，大到即使是在正面被抵抗，也能瞬间解决战局；至于第2种，结束了，乱披风吹法。果然不是在宗门成长的，这种时候还敢正面对抗。第2魂技，寄生。至于第2种，则是他故意延长蓄力时间，让敌人以为那是一个破绽。
我必须赢下这场战斗。第6魂技，第3魂技，蛛网束缚。我的其他魂技可是不需要蓄力的。怎么会？以唐虎的实力，应当还有足够的余力挣脱这个控制。真正让唐虎无力反抗的其实是毒。这个唐三每次都只是小心的创伤对手，就这样一点一滴渗入的毒，才最不易察觉。第5魂技，蓝炎霸王枪。睁不开，只能硬扛下这一击了。好，这一招的威力的确很强，如果是我，可以正面对抗这一击吗？是我输了，承让了。不知我现在可否向七长老您发起挑战了？哼，无论使用任何魂技，我都只出30%的实力。我的消耗比你想象的要小，而且我会使用魂骨，请您再多用1成实力。啊，魂骨？哼，不需要。如果您觉得我占了便宜，那战斗地点由我来选，如何？好，就在铁索桥上。七长老，如果这场比试您输了，我希望您收回先前侮辱家母的话，同时赞成我认祖归宗，如何？如果你输了，就要被当作昊天宗的罪人，永远的囚禁在这里。七长老，这不是您能决定的。哦，那宗主，您说该如何？如果这场比试唐三赢了，就请各位不要再阻挠；如果他输了，如何？就请他离开宗门，终生不得使用昊天锤。就这么简单？把他永远的囚禁在这里，那他的人生也就止步于此了。看着这样的天才凋零，难道是各位想看到的？无论怎样，他的身上始终流淌着我们昊天宗的血，这是任谁也无法改变的。就依宗主所言，如果唐三真的能胜老七，我还有3个额外的要求。当然，这3个要求是在他认祖归宗后提出的，是否答应也凭他自愿。众位长老虽然与大伯有理念上分歧，但这样看来，也都是为了昊天宗着想。好，那就如此。接下来，还有一件关于唐昊的事，我想请诸位长老见证一下。我不想听到这个人的任何消息。只有这个消息，诸位长老不得不听。
当年唐昊脱离宗门，带走了宗门的2大魂骨。此次他命唐三前来认祖归宗，也让唐三将这2块魂骨带了回来。我想这也足以证明他心中的悔意了。从活人身上取下魂骨，毕竟是老宗主的儿子，看来他并没有忘记宗门。这2块魂骨都是宗门至宝，就由各位长老保存吧。等今后确定了下任宗主继承者，或是对宗门有杰出贡献者，再授予这2块魂骨。同样的山崖，同样是受唐姓的长老逼迫，没想到重活了一世，还是逃不过一样的宿命。但这一世，我会握住自己的命运。七长老，离开2山之间者为父，如何？排行老七，封号烈阳。封号斗罗，昊天宗不是一门双斗罗吗？我们兄弟闭关苦修20载，自然都已接连突破。怎么，怕了？不，很荣幸挑战您，烈阳斗罗，唐三，59级控制系战魂王。宗主早就知道他有外附魂骨，这是他的3块魂骨之一。3块，哼，可真是个小怪物。10年之后，一代天骄。小心了，杀神领域。面对封号斗罗，任何人都不得不全力以赴。第3魂技，皓日烈阳。能够明显的感受到昊天锤的力量在增强，此时绝不能硬拼。面对封号斗罗不间断攻击，我也没办法一直坚持，必须要打破眼前的僵局。鬼影离踪。阿银，我知道你在担心小三，我又何尝不是呢？可他身为我们的儿子，有些事情是不得不去面对的。第1魂技缠绕。第3魂技蛛网束缚。蓝银领域。蛛网不但无法束缚到我，还会被铁索桥打下。好巧妙的手法，魂技与暗器手法的结合。身体变重了，难道是重力控制？第6魂技魂分身。这下七长老施展在昊天锤上的任何魂技，
将会有双倍的攻击力。第五魂技，重力控制。不好！第二魂技，回魂控制。好快！蓝银领域，杀神领域。不仅是魂技，还有实战经验的差距，唐三根本抵不住。这样的对手，可要好好较量一下鬼影迷踪。好小子，让老七连目标也无法锁定，这样，再强大的攻击都是徒劳啊！被我的昊天锤压制成那样，居然能巧妙闪过，还没有一丝疲态。七经八脉打通后，身体的恢复速度变得更快。老七的魂力调动应已超40%，是起了好伤心吗？毕竟唐三已带给昊天宗太多惊喜。第7魂技是质的跨越，意味着小三需要面对2个气魂真实。这种情况下，他不可能撑得住七长老的攻击。七长老不仅有魂技的优势，魂力的优势更是大，所出的4成力是源源不断的，根本不怕消耗。而我，长老，小子要认输了吧？也好，道士只要表示自己多调动了些魂力，这样既显示了实力，也达成了2长老平手的意思。四季神光，不好！第7魂技，气魂真身。出于意外下的本能防卫，七长老一时使出了全部魂力。结束了，小鬼！第5魂技，蓝银霸王枪。
哼，雕虫小技。蓝银领域，在这股能量中，我竟动不了。小三，大伯，我没事，您放心好了。浩弟，你真是调教出了一个小怪物啊！小三，你没事吧？气魂真身被蓝银霸王枪削弱过，而且大多数冲击都被拔出魂骨承受了，身体只有点震伤。七叔这亏吃的有点大，二叔，待会儿拦着他点儿，可别让他冲动了。那小子呢？不会被我轰碎了吧？啊！这小子怎么上来的？宗主，你救他？他自己上来的。不可能！在我的气魂真身全力轰击下，他不死也要脱层皮。接受现实吧，我们都看着呢。如果我猜的不错，他还有个能够飞行的技能，在和你的对抗中并没有用处。可是，住口！你在和他比试的过程中，违背了之前的约定。这场比试，你已经输了。怎么回事？我的魂结被强行切断了，是因为蓝银霸王枪碎裂时产生的领域潮。不妙，我得尽快摆脱僵直状态。愿赌服输，我既然输了，答应他的事就要做到。大家都散了吧，各自修炼去。是。月华，你可以去准备认祖归宗的仪式了。多谢各位长老成全。不是我们成全，是他自己成全了自己。我还从未见过如此出色的年轻人，只是希望他今后不要走上歪路，不要像他父亲那样。众位长老，昊天宗封闭多年，是不是也到了该解禁的时候了？宗主，你的意思是？20年了，昊天锤也到了该再现魂师界的时候。众位长老不是多次向我提出解禁之事吗？我看，现在时机已经成熟。我不同意。现在看来，我们应该继续隐忍一段时间。因为小三。昊天宗需要一位能够带领宗门开拓禁区的领路人。我们老了，你也渐渐老了，但这孩子却不同。如此天才，我们绝不能因为宗门的提前崛起而忽略了他。他需要历练和培养。宗门隐藏于暗处，才能更有效地培养他。二叔，您对当初昊帝的事不介意了？不。还记得我之前说的3个条件吗？这孩子如果能够完成这3件事，就证明他有作为你继承人的资格。
那个，刚才我说你那什么的话，我收回，愿赌服输，也同意你认祖归宗。看什么看？愿赌服输，你听不懂啊？哼！我们说话算数。那我是不是也可以祭拜爷爷了？不可以，因为你父亲的错，你还没有祭拜老祖宗的资格。但你之前说过，你父亲做错的事，你会替他偿还，报效宗门，没错吧？是的。那我要怎么做才能祭拜爷爷？你要为宗门做3件事，只要做好这3件事，不但你能认祖归宗，我们也可以让你父亲重回宗门，和你一起祭拜老祖宗。什么？脱离宗门，是父亲心中永远的痛。如果我答应，完成这3件事的期限是10年。第一，魂力突破80级，我能做到。第二，我要你带回一颗武魂殿封号斗罗的人头。第三，在第8魂环时获得一个10万年魂环。知道的封号斗罗中，也只有父亲和教皇比比东各有一个10万年魂环，而且父亲的10万年魂环还来自于母亲。10万年魂环岂是那么容易获得的？你不是想帮宗门重铸辉煌吗？我现在就可以答应你，10年后，如果你完成了这3件事，不但你父亲归还宗门的2块魂骨是你的，你也是下一任宗主。只有坐上这个位置，你才能真正带领昊天宗再现当年的风采。我会做到的，为了父亲，也为了昊天宗。这样，